點樣可以唔透露又透露少少呢？就係新嘅幻想。Hi Dipsy，請問如果一首歌歌名係英文，意思是新嘅幻想，歌名係乜？根據新嘅幻想的語意和常見英文歌名風格，以下是最貼切的建議及解釋，直接翻譯常見選擇。一 New Fantasy， 最直譯且符合語境，簡潔易記，如 The Weeknd 風格，範例參考類似歌曲 False Fantasy，The Weeknd。二 New Fantasy， 以 Neo 新，強化未來感，適合電子或科幻曲風，類似概念，電影《The Matrix》中的 Neo 象徵革新，創意變體文藝風格。三 Fantasy Nova， 拉丁語新星，增添詩意，適合抒情或夢幻曲風，參考案例動畫《美少女戰士》中的招式命名邏輯。四 Unknown Illusion， 若側重幻覺意象，適合迷幻搖滾或實驗音樂，對照歌曲 Eurythmics These Sweet Dreams Are Made of This 的夢靈感，應用情景建議，流行 Pop， 用到 Fantasy 強調直接感染力，電子 Adam New Fantasy。